哈喽，各位观众，大家好，我是影兽，今天来到《全城之路》第二集。虽然是刚录完第一集啊，但是你们看的时候应该会差一天到两天，还是吧？龙腾登海，哇，细呀、啊，细呀、啊，这张图最不拿手的。没有人可以打击我的秩序。摔小，摔小了。Go go go go！ 我们战士，我们战士 ，Go！ 刚刚你像元宵飞，嗯，是元宵飞。磁浮列车。看这磁浮力，张图真的很难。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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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！ 哇！里面的刚那个跳都没踩到，快到这种地步。因为我们有机会，我们有机会。啊，我们刚刚就撞到，就应该就没机会。我们已经连续输了两局了，有点惨的。没关系，我们把它赢回来。相信我们耐力、耐心是可以的。我们心要全程失误啊，玩几场录几场，你这应该就可以凑很多的影片。我承认，我是为了凑影片数量的，没办法。我们像星耀的这一个很。非常有具有挑战性的一个关卡，对不对？星耀梗，就给你们看一下，到底上牌是容不容易的一件事。因为我的实力基本上其实感觉进步都不大，但是越来越难打，有没有？越上瘾越难打，我觉得我们会有一个极限。我们也想要借由拍片来看一下，我们到底极限在哪里？拍片也可以检视一下自己的以往，对不对？检视，做张图也是要那个，也是要先预设一下。我现在知道要预设还有哪些图了，一号公路，还有那个秋之舞，跟秋名山好像也一样，还有哈比人一样。
是呀、啊，他掉下去。你跟跳台的地方做得不错，那我们就成功追到他了。那菜油我们要掉下去。超猛的，有没有这种感觉？有没有这种这么感觉？好像很恐怖的话，随时要追过我。Go go go！ 拉开距离，我们套用书的一句话：拉开距离。没关系，很好哦。但最后有点小失误，没关系，我们还是第二名，对不对？不失误也是第二名，你失误了还是第二名，没差，我们能赢就好了。继续，才22分啊！我们要不要挑战一下50分？今天挑战50分，我们不知道是不是可以割成几步，可能是4步哎，要50分，割4步。我们挑战50分啊，现在10:16，我们看一下能不能在11点前成功攻顶50分。这传到对局不敢希望，又掉到 C， 不希望传到对局。今天输5局赢2局，今天又输3局，超惨。一直在让我连输，前2局都 MVP， 他还是让我进入连败组。为什么 MVP 还要让我连败组？跟你讲，你传说对决的时候，我给你们一个建议啊，如果你们要练胜率、练英雄胜率的话。跟你讲一件事，你连赢的时候玩你胜率高的角色，你连输的时候玩你胜率低的角色。像我那个连输2局阿杜文嘛，我就不玩，不想玩阿杜文，我就选了一只达尔，达尔西达尔，因为达尔西本来胜率只有20级了。啊，这样子胜率掉的也不会心痛。我之前就选白痴，然后选那个什么一等式，那个胜率70级的，就我玩输了就很心痛。你就玩你连输的话，你就玩你要练胜率，那胜率很低的你选，那你输也不会那么心痛。然后掉了胜率一下就打出来了，对不对？例如说你25%嘛，你输了1局，对，输了3局，你打1局回来，又回到25%了，就这种，就觉得很舒服，很轻松。之前有一个人叫你斗不过我 FC 啊 ，C5的赛王，他说 FCF 斗 FC 斗 FC 斗，太牛逼的名字 ，FC 豆 ，FC 豆 ，FC 豆，要不要蜜豆？蜜豆来，继续，看一下什么时候我们能打50分啊？你今天的目标是50分，放眼未来，有没有？现在目标是现在在星耀，我们放眼那个什么，放眼车神，这赛季应该是没办法了，但是下个赛季搞不好有机会。能挤到，他是排名到多少名？我不知道，排名好像到几百名，能进到那个排名里面，那是至高无上的荣耀。好久没有玩这张图了，14杀，这几天都没有玩到，不知道。
因为我朋友也说喜欢看我极速领域的影片，我就出给他们看，不是很喜欢，搞不好看不看到最后连极速领域的影片都觉得是废片，他们觉得其他类型也是废片，我全部都出极速领域。等一下就出赛道之王，打赛道之王给他们看。你们爱看极速影，就去给你看一个。他们一直批评我的影片，只有极速影院他影片是他们能接受。我这边连第二个地方都跳都没有那个小分了，刚那边超惨。哎，这一局我觉得这局非常的妙。C 的，出完 C W W， 少了一个 W， 哇，他跳起来了！我有时候那个快速冲会变成段位。竟然最后一名，不过最后一名他不会打击我的信心，对不对？最后一名他不会打击我的信心，连一三五都没办法，都是最后一名，你看，都没有过猛，来打击我的信心，但他注定会失败，因为我是那种可以愿意打几十场的。No！我第一次排位玩这张图啊，不会，灿啊，你们等着看什么叫做手招撞到爽，撞到分手，你们看一下，怎么撞到分手，太猛了，竟然会给我出这张图。不甩近道，哎，说好的不甩近道，就莫名其妙卡进了近道。这边我会很惨。我突然冒出来一个人，1:47.37，我几乎从154直接破，直接飙到147。我还好，没有撞得很凶。我以为我那个很久没玩了嘛，因为之前是玩的也是那个什么，也是自己练图跟那个什么，自己练图跟剧情，完蛋，很少有机会玩到这样子，居然可以玩到那么好。来继续冲，冲冲冲，冲冲冲，50分，迈向50分。我玩几场啦？我觉得我们这部影片该这一场就玩就要结束了。
不然会太长，太长不是我要。好，不然我们就出这两部就好了。不然它全部都是，我说什么星耀全程实录一、全程实录二，我太北蓝了，为了这种一跟二就够了，够了，够了。然后我们还要出一个赛道之王，我们这样就够了。我还没滑完呢，干嘛撞我？真的是。起步慢是惹到你了，是不是？对对，最边边都够衰。我发现我很容易玩这张图，很容易在最边边。他们这张图很会撞哦。有一个跟我们差很远，哦，不要挡啦，真的很北啦呢，要开氮气，你们一个连氮气都没开的人在那边挡，我第三名了，这样，我不小心钻进去，要钻到底。不小心卡进去那个缝，我刚美洲大峡谷也是不小心卡进去，我不知道我之前129是怎么玩啊。那我觉得全身失误到这边告一段落，真的就这两集。我如果之后还要出全身失误，可能就是晋级赛了，不然出太多会太那个太北蓝了，不行这样子搞，这样搞会没有人要看。对，多谢。好，那影片就到这边告一个段落，喜欢的帮我按个赞，按个订阅，按个分享，也按小铃铛哦，拜拜。